随着导师的分组赛尘埃落定，您的麾下已经集齐了五员大将，对，来跟我们分享一下他们身上的闪光点和您为什么会选择他们。好的，其实，在节目进行当中，我就选到了韩雪和李兰迪。那这两个人，我除了我在舞台上看到他们的闪光之外，我们一起合作《女儿》。 那拍摄的时候，其实那时候大家还不太熟悉，可能整晚我们都没怎么说过话，因为大家各自都在自己的情绪里面，而且很疲惫。对，有的时候就是演员不愿意被打扰。哦，那还有男生杜淳也是给我们很大的惊喜。对，杜淳也是因为跟凯歌导演拍《艳红》的时候，我发现他是一个学习能力很强的演员，所以因为通过那个小片段，我就是对他又有了一些好奇心。哦，对，然后我们还有涂松岩，涂松岩是我比较踏实的一个演员，因为我知道后面我一定会选到他。 所以其实你是在等待着他的到来，对，我相信他一定会来到你的战队。对，到我们组里来的。嗯，对，还有一位，他一定会到您的战队。对，金超，金超就是他比较像一个大男主的样子，因为他年轻啊，然后又帅气，嗯，是很灵动的一个演员，只是经验稍微弱了一点。是，但我觉得他未来会有机会的。